哪边？那边要的吧。哎呦喂！哎呦！可以叫我小王。也可以叫我小王。也可以叫我小王。我十八。十九。十九。我们这一次利用暑假的时间来社区体会了一下志愿者工作，每天跟着老师早出晚归，体会到做社区还是挺不容易的。现在就是感觉原来这些活都是社区做的，之前没有想过。你们转过来，转过来。你们家的狗狗有没有办狗证啊？有没有打疫苗啊？疫苗打过了。给狗的那个牵引绳和腿套，是让我们文明养狗。我们作为零零后，可能比较喜欢直来直去的交往方式。做文明宣传的时候，就是可能会更加的热情，把人家拉到我们这边来，跟他们宣传一些，比如说文明养犬之类的，我觉得效果挺好的。我们三个都是在相城长大的，这几年它的变化也是挺大的。周围的环境在变得越来越好，交通也变得比以往的更加的便捷。住在这边挺好的，来社区做志愿服务也是为自己家里面做点事情。虽然说他们年龄比较小，他们身上已经肩负起了就是建设我们美好家园的责任，他们都很认真地在参与我们的志愿服务。希望以后有越来越多的年轻人能够加入到我们这个志愿服务中来，